子。大家好，我是谢小梅。我要唱。弟弟，我要唱《不把我那首歌》。好。有没有说谢谢？谢谢。那我还要再听一只哈巴狗，可以吗？要换一只哦。换一只哦。哦，是哦，它自己盖起来哦。哦。一只哈巴的。好。开始。一只哈巴的，哒哒哒，没错。一只哎呀呀，大地老不走。哦。那有没有说谢谢大家？边唱边跳，哎，你是唱跳歌手吗？超可爱。那个小文可能会遗传到阿公和小陈小泉哦。还记得吗？遥控器。好，你要跟大家说什么？你要跟大家说什么？姐姐大声说：“爱打一个。”拜拜。我来打，我打打。不曾回来过。喂。没有啊，跟你讲说这边在下大雨。所以我不曾回来过。对啊，这边在下雨。然后真的哈，然后他这边就是他说等一下来风就在山顶上了，所以如果你们开一开，可以开到那个什么中湖的路下，他下去带你们也可以，他怕你们不会走。你看他们在旁边很可爱。嗯，你看。两个小孩，欢迎来，你家里要大小声，赶紧讲。啊，这个是。对呀、啊，明天早上再看好了。嗯，好啦，你赶快弄一弄啊，等你们哦。你们跟小姑姑说什么？我。赶快跟小姑姑跟。什么？阿林超，阿林超，小姑还没到的。小乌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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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关系，等下就换你了。真哦。对啊，金鱼。
心花开。冰琴掌声鼓励鼓励。明天欢唱一整天好了。哎呀！哎！对呀、啊，还好我们先到。他们快到的时候再打电话给他就好，再去带。我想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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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不错哦。如果我不出你当当一首歌，那我歌手的罪就让我来背。我这些不能浪费，毕竟是好宝贝。老老老，干脆不要这么累。我配，我雨好大，雨好大，下大雨啊，好可怕哦。我们明天。你选择向前走，原来你是高手，我摔倒分手。
牵着向前走。哇，我看明天我们在这边欢唱一整天好了。我好像被刷了。对，我看明天在这边欢唱一整天。我们是来包还好订这种民宿。卡拉 OK 的。对耶、yeah, 还有太有卡拉 OK。他都看得懂，我不知道啊，我没有在教的。这不是国小才学的歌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他，我就是这首歌是他自己喜欢，所以自己学，我也没有教过。来，拜个。好完整的一首歌哦。好，给我们。